近一个月来，岛内一些政党、县市、团体和人士不断呼吁开放引进大陆疫苗，或者购买上海复星医药集团参与研发并代理的德国 BNT 新冠疫苗。民进党当局依然拒绝引进大陆疫苗，对台湾民间进口疫苗啊，也不断的人为的设置障碍，通过繁琐的程序和苛刻的要求层层设卡，广大台湾同胞在最需要疫苗的时候啊，仍然用不上疫苗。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截止到6月14日，大陆已接种疫苗超9亿剂次，国药和科兴两款被世卫组织认可的疫苗在90多个国家和地区获批上市或紧急使用，向全球供应了超过3.5亿剂，充分显示出大陆疫苗具有良好的安全性和保护力。在严酷的现实面前，越来越多的台湾同胞认识到，在急难关头，民进党当局投靠的外国势力并不把台湾民众的利益福祉当回事。民进党当局早一天撤除大陆疫苗输台的政治障碍，岛内民众生命健康安全就能早一天得到保障。谢谢。